Are you Adam? Adam, oh, hi. Nice to meet you. You wanna say hi? Hi, everybody. Hello. Welcome to Whitecaps FC. Let's go. Let's go. 这个地方还是挺热闹的嘛。这里有轮盘抽奖，还有给小孩子玩的游戏房车，来自世界各地的美食餐车，还有免费的 face painting。这个活动呢是7点开始，6点进场，但是外面的活动是4点多就开始了。广场舞小妹上场，只要我不尴尬，尴尬了就是别人。然后突然所有人都在往后看，我还以为是着火了。定睛一看才知道是球迷自发组织的开场仪式，来迎接球员上场。啊，真的是一大帮人。有一说一，真的很震撼。哇塞 ，Oh my god！ So you work here？Be on the marketing team, so welcome to BC Place. Come to Whitecaps FC. Yeah. Let's go Caps. 今天的赛季是他们本赛季最后一个比赛了。如果大家也想来这边看足球呢，可以来关注一下他们的 Instagram Vancouver Whitecaps. 也希望温哥华可以赢得这场比赛。加油！帅气的小哥哥们进场啦！上面的屏幕可以高清的看到比赛实况。现在还有半个小时比赛开始，我们在这个二楼的地方先来买点吃的喝的。你要粉的。嗯。啊，粉的粉的粉的，好好好，粉的啊，棉花糖，好大呀！外面还有 DJ 现场表演，贼有热情。找到我的座位之后，比赛马上就要开始啦。还有个竞猜环节，跟电影院的 Time Play 有点像。还有拉旗子，人们把布面拉开，形成三个巨大的图案。小女孩分别献唱了加拿大跟美国的国歌。比赛正式开始。每个人念完名字之后，大家都会重复一遍。这个球本来也可以进的，没关系，后来加拿大队不负众望又拿下一分，这就是东道主的 buff 吧。说真的，现场气氛太棒了，热血沸腾的。学会了。比赛临近尾声，所有球迷自发的玩起了人浪，贼好玩。喂，温哥华赢了！ Good show。觉得以后要是周末没事闲的话，也可以把看球当做我一个日常娱乐的项目，浑身都热血沸腾的。那在这边呢，也想跟大家说，2023年的 seasonal membership 正在热销中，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买2023年的会员卡哦。我去吃饭了，拜拜。